各位 CT 旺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Rico。我们今天呢，人在花莲来参加 Honda CR-V 第六代的公办。那这台车呢，我个人是非常非常的期待。那所以今天看到实车的时候呢，我也非常开心，因为我本身是 CR-V 三代的车主，所以对于这台车呢，我对它检视的态度就非常非常严格。但是它没有让我失望，反而让我非常非常的开心，甚至是如果我有预算的话，我真的会购买这台车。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带大家来看这台车的外观、内装，然后还有开起来的感觉。首先呢，我们看到车头的部分呢，这一次比较特别的地方是使用了一个黑色烤漆的倒梯形水箱护罩。那在两旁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有包含了 LED 的头灯组，那里面一样有日行灯。然后呢，在中间我们可以看到它这次的厂会做得非常非常大，甚至是已经接近了一个手掌的大小。那这一次呢，它的设计理念呢，其实是以一个碳纤为主，所以其实在车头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它在钣金的折线上面呢、然后在整体的车头造型的部分呢，其实看起来非常粗犷跟有型。再来呢，我们会看到车侧的部分。车侧的部分，首先我们先看到脚下踩的轮框。脚下踩的轮框呢，是采用了十幅多爪式的轮框，配上的呢是23560/18的胎皮。再来，我们可以看到它车侧的部分，其实整体的线条跟外观呢，你会觉得它非常的户外。首先，我们先看到它配备的车顶架，然后还有镀铬的窗框饰条，然后以及整体的线条呢，其实也是有棱有角的。再来，我们看到车尾的部分呢，其实辨识度非常高的尾灯。有些人呢会说，它有点像瑞典国宝，也就是 Volvo 的尾灯造型。但是其实我个人不太这么认为，因为我觉得它其实保留了上一代的造型感，跟轮廓。那可是它在这边呢做的东西比较立体一点，然后所以它的线条又更加的明显。再加上它尾灯条呢亮起的时候，其实看起来的科技感是蛮够的。再来，我们看到车室内呢，其实车室内一直以来都会是 CR-V 的重点。那无论是空间啊，或者是一些配备的部分，那我们先从铺陈开始说起好了。首先呢，这铺陈呢也是一改以往的风格，那反而换上了现在世代就是蜂巢一体式的整个冷气出风口。那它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呢，它搭配了木质的饰板。在这一次呢，有一个我觉得比较行车上面会有感觉的一个改变，那就是在 A 座的部分呢，它把它缩短了、缩减了，那所以我们看出去的视野呢会更宽阔，那所以相对的死角也会稍微小了一些。再来中控萤幕的部分呢，这因为我们试驾的是 Passage， 也就是最高阶的版本，那它配备的是一个9寸的悬浮式萤幕，那一样可以连接 Android Auto， 还有 Apple CarPlay。那接下来呢，它在触碰上面呢，其实它有一个小巧思，当然这也是硬体的部分，可是它就是会有一个可以让你放指腹的地方，那你可以在选择的时候滑下来，这样滑下来也不会因为这样而溜球或者是掉下来的感觉。下方呢配备了一具无线充电板的部分，那其实在充电的部分也是蛮方便的。再来呢，这一次呢有使用了排档杆的配置。那排档杆的周边呢，旁边就会有一个经济模式啊，也就是省油的部分，然后还有怠速熄火的 off 键，然后跟陡坡缓降。再来下方呢，就是电子式手刹车以及 auto hold 的按键。在仪表部分呢，也是采用了虚拟式仪表，那它投射了各式的行车资讯。那在左边的控制部分呢，我们可以透过上面的按钮以及滑轮呢，来控制我们的音讯的部分，也就是 Apple CarPlay。然后跟一些其他音讯，比如说电话啊，或者是收音机的功能。那在右边呢，右边的部分呢，透过滑轮，我们可以去选择到很多种模式。它所谓的模式呢，也就是在投射各式的行车资讯，包括是油耗啊，甚至是提醒你的休息时间啊，然后甚至是换机油这些等等。那当然，在右边的按键上面呢，也就是来控制我们的定速巡航，然后包括是启动 ACC， 然后跟车速跟车距的控制，还有车道维持的部分。
再来其实最重要的，我觉得 CRV 呢卖点就是后座还有空间的部分。那其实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 CRV 的车主，所以我们家里人都蛮喜欢三代 CRV 的后座空间。那这一次在六代上面呢，其实也做了非常多的改善，像是比如说座椅的支撑度啊，然后还有可以膝部空间呢，然后还有是椅背可以倾倒的部分，这一次也都回来了。然后再加上后座呢，其实坐起来的感觉非常非常的轻松，甚至是你的头部空间也是非常够的。在后箱的部分呢，其实我们就它的灵活变化其实蛮大的，那当然它的空间也是一个重点。首先我们先把整个座椅倾倒给大家看，而且其实它非常轻松的，你看直接透过旁边的滑柄一提拉它就可以倾倒了，对啊。然后它呈现出来的空间呢，其实是非常的平稳及深的，你看甚至连我们人脉爬出来呢，它其实也是非常的轻松。那其实在后箱呢，它有一个挡板底下的空间，其实这个挡板底下的空间呢其实是蛮深的，就是不管是你放东西呢或是怎么样，它其实可以运用的空间非常大，甚至是 连人坐进去呢其实也都非常舒服。这样CRV 呢，在台湾呢只会有一个版本，目前只有一个版本是 1.5T 的，就 1.5 的 VTEC Turbo 引擎。那它总共可以输出193 PS， 然后跟24.8公斤米。其实这个数据呢，在日常的使用上呢，它是非常非常的够用的。然后也相对于来讲说，我们平常遇到的所有路面啊，所以这个匹数，然后跟这个公斤米的输出扭力呢，我觉得它是非常非常舒服的。那甚至是说你需要的时候，你可能拨到它排档的 S 档的时候呢，你还是可以很快速的冲出去，跟很快速的在行进。那这台车给我的感觉呢，它开起来非常非常的别于以往的 CRV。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我本身自己也是 CRV 的车主，我是 CRV 三代的车主。那我们公司的公司车开的是1.5T 的，然后也是五代，就是上一代的 CRV。那这台车跟五代明显的差距感呢，就是它行进间的感觉，然后包括它处理碎震啊，然后甚至是它的换挡逻辑。虽然说它是 CVT 无段变速，但是它的换挡逻辑其实是非常的巧妙，就是你还是会有，你不会觉得说它是突然间硬要换的模拟感，你会觉得哎，它是线性的，然后跟舒适的。那这个部分我觉得其实包括是我们平常在用公司车五代 CRV 的时候，最常感觉到的诟病是它的涡轮研制，然后跟它的拖延感。但是在车上面呢几乎很少会有这种感觉。再来就是它在内装啊，然后隔音啊，还有加上车身强化的部分，其实它比以往来的更稳健一点。那其实我可以讲说，这台车目前开起来的感觉非常非常的别于以往国产 CRV。当然这也是国产没错，那也代表本田的国产技术它其实越来越提升了。所以在我们行进间的时候，它的胎噪甚至是隔音的部分，我都觉得有一种仿佛在开豪华品牌车的感觉，也就是欧系车的感觉。那它行进间的感觉又更是带一种沉稳感受，所以我觉得这台车我非常非常的推荐。其实看下来呢，这次的 CRV 无论在外观、内装，然后还有一些细节上面，我觉得都是非常用心的。包括这次，因为原厂也有特别提到，其实这次的 Honda 它其实所有的产品，包括是 CRV， 其实做出来的全球其实都算是统一规格。也因为这样，所以其实这一次的 CRV 看起来有满满的美规感。当然我们先讲说保杆旁边的反光片其实也是一个让你有美规感的一个部分，没错。这一次的 CRV 在台湾上市总共分成三种版本，一个是 VTIS， 那它的售价是105.9万元，然后再来是 S 的话是117万9。对，那这一次我们试驾的车型是 Passage， 也就是最顶规的版本，是127万9。其实你看下来的话，这些东西满满的料，然后内装的组装品质也不错，然后还有其他用料的实在，
那我觉得这台车是一台非常可以买的车，包括连我自己都想买了。好，我是Rico，我们下次见。